目的扩大再扩大，马来西亚疫情持续恶化，殡葬业者最有感。Before this, it was between 1 and 3 cases per month, but now we're managing 2 to 3 cases a day, so this requires a large workforce.摊开疫情趋势图，大马连三天单日超过7000人确诊，28号冲破8000例，连续4天创新高。政府宣布6月1号起全面行动管制。首相穆尤丁坦言，这个月已实施加强版行动管制，但疫情不见好转，不得不下重药。全面行动管制分三阶段，第一阶段最严格，只开放必要的经济和服务，为期2周。情况改善，再进入第二阶段，放宽非大型集会的经济活动，为期4周。第三阶段回到现行的行动管制3.0。这波疫情中，专家发现越来越多年轻人感染，把病毒带到工作场所，造成群聚。他是又无症状，然后又没有接触史。或者是他们没有 真正的去详细的去了解接触史是怎么样接触到的，所以他们就不会有做这一个特别的防护。一方面实施封锁控制病毒扩散，政府也要加速疫苗接种，因为目前只有5%的人口接种完第一剂，距离70%达成群体免疫还得再加把劲。大爱新闻黄静婷编译。